多多去打扮自己啊！千万不要管你现在什么年纪了，40也好，50也好，60、70、80也好，什么年纪咱们都要去打扮自己。年轻的时候我们是需要一个好看的形象，现在年龄大了呀，我们更需要注意形象。打扮自己从来不是为了取悦任何人啊，只是为了给你自己看，为了在你自己照镜子的时候眼里是有光的。你把自己打扮好了，你是不是才更加的有精气神儿？你才更有能量，也更有这个好心情去做你想做的事情。如果说啊，一个人要是对他的形象都没有要求了，那他对生活也一定没什么热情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去打扮自己啊，不需要多奢华啊，干净利落、清爽得体啊，简简单单的足够了。身材管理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当你拥有一个挺拔的体态和轻盈的步伐，那你撑起的就不仅仅只是衣服了，更是那一份从容不迫的底气。